鲜花枝凋于南星洲，苍头切油，要点摕出来，系油，系姜丝，系切油苍头，炒苍头冷，头水，系清饭。拉拉嘞，是鱼仔片，佮是细尾花枝。滚的时阵是先会炒熟，也白胡椒、油葱酥，落尾是芹菜珠啊。完成完试看卖。挑战属洋葱的台语写落去老的，给我看卖哦。